阀现在没有通电，是吧？没有通电的时候，我们内部的小花叉它是在这边的，在这边以后，你看喷出来的氟利昂直接到这儿了，就是到上侧了。到上侧以后，只能经过下边，到下边以后流进外界，是吧？是制冷的时候，在制热的时候，我们通过送电自动阀三的线圈有磁场把里边的吸过来，吸过来以后，通过咱们这个管，是不是这儿有根管啊？给它气压，它会把这个打过来，咔回来了。回来以后，它就可以直接通过这根管，哎，到这边了，是不是到这边了？是吧？通过到这以后，你看这根管就直接流进我们内体了。就是说，制冷的时候先经过这一根管，制热的时候是先经过这一个。而我们上边永远是近，它是热的80-90度，而下边这根管永远是冷的。所以说，制冷的时候啊，它热，它热，它冷，它冷；制热的时候，它热，它热，它冷，它冷。明白了没有？热的是80-90度，冷的是5-10度。自动阀没有卡的时候是这种情况，一旦我们发动自动阀卡了，就是说，哎，到中间了，看到没有？是不是没有封严实啊？那么它两边的温度就差不多了，应该是5-10度，一个是80-90度呢。现在它是多到30-40度，它是40-50度，这就是自动阀卡了。所以说，一旦卡了以后，上边是非常热，而3个温度呢差不多，自动阀卡了。如果压缩机卡了，出来的温度不够80-90度，它两边温度也有点温差。自动阀卡和压缩机卡不一样，两边永远是一个凉一个热，这个永远是凉的，这个永远是热，这就是自动阀的封严。